大家好，我是宝马孙老师，今天给大家分享我们全新 BMW 5系后排的4驱空调按键怎么进行使用和操作。我们全新 BMW 530尊享标配了4驱空调，所以说我们后排也是有2个单独控制的空调。我们上车之后，不论你是摁左侧的还是摁右侧的，我们空调都会开启。我们来试一下哈。目前我们的空调是 Auto 自动模式，我们可以通过左侧这个风扇调节我们风量大小，这是风量最大了。我们很明显能听到我们出风的风声特别的大。同时我们可以通过温度调节把温度调节适合的温度就可以了。左右的话温度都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进行设置，因为每个人的体温对温度的感知是不一样的，所以说大家可以自动来进行设置。而且 Auto 的话也属于自动空调，它会自动控制我们后排的空调风吹的脚底还是我们的人身上也是特别的智能化。同时大家能看到上面有个 Man， 这个是我们的车内循环，也就是说我们后排乘客的话就是说空气循环。我们选择它，之后，我们可以通过左侧这个风扇来调节风量，大家能看到声音很大。我们通过右侧这个按键来调节我们风吹的方向。我们现在风吹的方向是脚底和人身上，我们再摁一下，只吹脚底，我们再摁一下，只吹身上，再摁一下，大家能看到又回来了脚底和身上。所以说后排的乘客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来自动调节我们的风吹的力度以及风吹的方向就可以了。以上就是我们全新 BMW 5系尊享后排空调的功能使用，你 get 到了吗？欢迎大家关注我，评论我，让你更了解车，更懂车。